欢迎收看料理甜甜圈，我是香喷喷的主厨香师傅，是臭米爱帮忙的小厨爱子。香师傅你怎么啦？我爱子，你有没有发现我最近呢好像都没有什么力气耶？我总觉得我好像吃一些有热量的食物才能让我有满满的活力。像是什么？像是那种满满的气势哦，浓浓的香味哦，这样才行哦。真的吗？可是我看你每次都有这种感觉吧。你真是我的好搭档哎，就知道我的感觉，所以我们是不是超有默契的？刚好今天的主厨呢要带来料理，就是满满的气势，浓浓的香味哦。那赶快帮我邀请他出来。好，我们赶快来欢迎今天的 Masa 主厨。欢迎 Masa 老师。哇 ，Masa 老师，怎么又变帅了？哎，没有了，没有了，一样一样。越来越帅，一样帅。哎，不是了，就是没有。老师，我最近都没有什么体力，难道可以满足我的那个愿望吗？好。那今天我会介绍一个很好吃的，用到茄子的，做一个焗烤。用到什么？茄子。你是说？对，茄子。茄子。还有焗烤。焗烤的乌龙面。乌龙面。天哪，焗烤，不就是满满的气势吗？等一下，一定超好吃哦！看你帅，笑得这么帅，我迫不及待了，赶快来进行大厨师，请上菜。老师，今天需要哪些食材？哦，好，那先介绍一下，从这里好了，茄子，茄子，然后这边是那个乌龙面，它是那个冷冻的乌龙面，冷冻，对，还有这边是那个南瓜，那这个是已经烫过，烫熟的，对，然后这边是那个咖喱粉，咖喱粉，还有这个是那个玉米笋，玉米笋，还有这个是马铃薯，那马铃薯也是一样啊，切薄片，然后先稍微那个烫过，先烫过，对，还有这边是洋葱，然后小番茄，然后这边是那个绞肉，还有 cheese， 那我们先那个处理食材的部分，分工合作，那我来切纳斯，纳斯 ，OK， 然后呢，爱酱油 ，onion， 切洋葱嘛，洋葱，我切了，切小丁，那我来选一个，我切，tomato， 哎 ，tomato， 很好，OK， 老师是这个听说很特别处理方式，是要把它打成啊，对对，这个直接丢在那个果汁机打成泥就可以了，打成泥就可以了，对 对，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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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，哦，好特别哦，好，来分工合作，所以就不用特别处理什么的，也不用剥皮或什么的，不用不用，就直接丢进去就可以了哦，所以要小心哦，哎呦 ，OK。哦，可以哦，打成细一点，打细一点，对对，好，没问题。哎，你们好了吗？我有点累，我这边还没有，我刚开始，刚开始。这个切好就可以泡在那个水里面哦，泡水有，我们这里有准备水，泡冷水里面。对 ，OK， 好，那现在我们要这个食材准备的，加热一下，加热，对，那用作一般的那个平底锅来炒一炒就 OK， 然后这边是洋葱，切的很细，谢谢，不会，好，这样差不多，看到亮亮变透明的感觉嘛，差不多了，好，那我们可以加绞肉，绞肉。然后先这样子让它平均稍微散开一点嘛，这样的话你可以看到那个肉下面已经变成白白的，然后有一点金黄色，这样就可以开始炒面，对对对，好香哦，用到这种那个有颜色，这样才会有这个香味出来，哇，好厉害啊，好，那这个就全部变色了，你可以把那个绞肉平均散开，就你可以用切的动作来把东西散开好了。哇，这一个感觉就是好好吃哦。所以就说茄子咖喱，甩过了，甩过了，好厉害哦。好，现在就开始那个变软了，所以就可以稍微
调味一下。茄子变软的时候可以调味一下，所以我们可以加盐巴，这是盐巴的吼，盐巴加，然后黑胡椒。黑胡椒看看那个，如果小朋友不太习惯，那不加也不加也没关系，没关系的。看，我再加一点酱油。而且有酱油的颜色，肉会变更漂亮一点。对啊，其实已经完整了，已经可以吃一道菜了。就在白饭上面也是可以的。哇，来，我最喜欢的就咖喱粉，加了咖喱粉就小朋友都喜欢，因为我好像小朋友，跟小朋友喜欢一样的。那这个咖喱粉的分量也可以自己控制，你要加多一点、少一点，都看个味看个人的习惯口味。已经开始有一点凝固的样子。对，很干净。你刚才把印度啊，然后加上意大利的，斯德米奥。OK， 好，那现在我们就可以准备那个乌龙面跟那个配菜的部分。好，茄子肉酱已经好了，那现在乌龙面的部分。对，好，来喽，就面丢进去了，然后这个要捞出来。那这个煮时间就不用很久，就几秒就可以了，反正那个面已经散开了，那就因为它已经熟了，所以你要就看到那个面多分开，那就可以捞出来。你不要煮太久，这样的话那个它的 QQ 的口感都不见，可以都会不见。OK， 好。哎呦，老师很会用这个道具，我第一次开它都打不会开，小时候怎么打不开？那个什么乌龙面还是拉面店都，对，把水分弄掉，对，好吃的面料。我觉得每一个厨师的左手可能都很有力，就每个人左手的肌肉，来一起比，一二三，厨师的左手超厉害的。对，好的，因为那个是一直要练，不是练，就是做菜嘛。做菜就是像每天在运动。OK， 可以组合了。好，那先把这一颗面放进去。好，拿过来把这个酱。咖喱酱放进去，咖喱酱，哇，这个好好吃哦，这个直接加面就可以吃。对，加多一点，然后搅一搅，先把拌一拌，对，然后再来马铃薯，那个玉米笋，这个南瓜，这个 OK， 好，差不多，然后再来那个酱。再加酱，对，哇，这边还是要，好丰富哦。好，这样差不多嘛。然后最后就是我最喜欢的了。对，cheese，这个是一般的那个 cheese 是。对，就直接涂在上面就可以了。知道了。来，我忍不住都想要笑了。然后如果你想要，你怎么用那么满呢？你好像用脸太多嘞。哎。你有看我假面超人吗？那个 ，God man， 随时都可以发挥创意。我觉得小朋友最喜欢的就是这个部分。对，秒针是这个，没有秒针了，这个是什么意思？你知道吗？秒针在破半。大家看一下这个时间，9:30是什么时间呢？料理甜甜圈。好啦，我们就是要赶快把自己的都装饰好，等一下呢要进烤箱。但是进烤箱之前有一个重要的任务要交给你，再请老师告诉我们一次，这个料理叫做。橘茄香乌龙面，橘茄香乌龙面，等一下就完成了。要烤几分钟呢？就是看到焦黄就可以了。对，可以了。那我要放进去了。这道料理呢，除了营养非常的均衡之外，还非常有饱足感哦。其中的乌龙面可以提供给我们所需要的淀粉，而至于猪脚肉呢，含有优质的蛋白质。至于茄子跟洋葱，它们都是属于蔬菜类，所以可以知道吃了这一道料理呢，其实可以提供给我们非常均衡的营养素。いただきます。哇哦，这个烤好了，我怎么能受得了呢？老师，我们现在要开动了哦。好，这是最重要的事吧？拿起来的时候，那种 cheese 洋气的感觉 ，cheese 哇，有，配着南瓜，我把它夹起来好了。哇！咬一口，哦，好 Q。
天哪！这个怎么可以不给老师这个呢？嗯，哎呀，太美味了！怎么那么好吃？你先讲一下话，我想吃一下。为什么是我？就是它面真的很 Q， 然后很香，配上那个讲慢一点那个酱。再说一次，那个面真的真的真的很 Q， 又加上那个酱，就是太配了。然后那个南瓜，然后再加那个 cheese， 然后那个慢慢融化那种感觉，真的好。好，换你讲，换我吃。好，这个啊，你看就是会让你停不下来的美味，然后每一层都有惊喜。我要在这边呢，非常谢谢 Masa 老师。站起来，刚刚大声，日本人妈的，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はい、どうもお粗末でした。私、バナナです。元気、いっぱい。怎么宣传？是很有元气的意思吗？有。你为什么要咳嗽？你们在，你讲得很好笑。我讲得很好笑吗？我是说我香蕉元气一百，就吃了这个呢，我满满的活力。今天要非常谢谢 Masa 老师，再次给 Masa 老师掌声鼓励。谢谢 Masa 老师，下次要给我们继续再给我们惊喜哦。好，日本人又答应，他不会反悔。如果想要吃到更多美味的料理，就要记得准时收看我们的料理甜甜圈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好，可以安静。老师换你讲了，我们要吃东西。老师也想吃吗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西瓜哥哥。如果很喜欢我们影片的话，不要忘记可以按这里按个订阅，就可以常常看到我们了。如果想要看到更多更精彩的节目的话，还有影片都可以看这里哦。